最新的连线焦点，带来关心，这是台北市南京西路上的星光三月百货公司。刚刚经传，这位电梯维修工人从地上一楼掉落地下四楼死亡。而更多的消息，我们立刻连线记者戴秋荣，带我们来掌握。秋荣。你可以看到呢，现在啊，在星光三月这边看起来似乎一切都很正常。不过呢，就在他们正式开门营业之前呢、他们来进行例行性的机电工程的维修的时候呢，一名啊电梯的维修工人呢，突然是从一楼呢掉落到地下四楼，也就是直接坠落了四层楼高，那么将近啊有30公尺这样的一个高度。所以呢，这名工人是当场啊，包含是头部、身体有多处的骨折碎裂，甚至有疑似爆头的状况啊。那么目前呢，警消都还在处理当中啊，因为这名工人呢，他们今天早上是在做例行性的维修。那么到底是什么样的原因，是意外，还是有可能是有外力的因素所导致，这部分呢的警方人员现在已经采证要来做进一步理清。主播，好，谢谢秋荣。星光三月南西店目前经传有电梯维修工人整修的时候坠楼死亡，原因到底是什么，警消还在进一步厘清当中。